在山西省和陕西省交界的晋陕大峡谷中，黄河缓缓流淌过北方大地。当河水到达山西极限和陕西宜川县交界处时，河床突然降低，上游300米宽的黄河水面，在不到500米的距离内，收缩到20至30米的宽度。河道被收窄成虎口的形状，形成了规模壮观的虎口瀑布，也是黄河唯一的天然瀑布。夏秋交际，充沛的降水量使黄河水流大涨，从不同方向冲击着这段以砂岩和泥岩为主的河床，形成软硬不一的层状结构。一个个高低不同、方向各异的石阶水瀑，成为了这里的主角。一种温柔的力量，也同时展示着这一带独特的河水侵蚀地貌。流入石窝和沟壑中的黄河水，借助水流旋转的力量，将岩石细细打磨出了弧穴，而棱角分明的岩石，在流水长期的侵蚀冲刷下，形成了道道沟壑。有的沟壑恰似微缩版的晋陕大峡谷。千里黄河一湖收，沟壑中的细流与主流河水汇聚，一起被收进湖口。河水倾泻而下，以每秒1000立方米的速度，将河底坚硬的岩石冲击出了一道深约20米的深槽。河水咆哮着，瞬间溅起的水花化成飘渺的雾气。呼啸的河水冲入这条长约5000米的深槽河道后，奔向湖口瀑布下游的孟门。这段10里龙槽，因两岸的岩石受瀑布长期的冲刷和打磨，以平均每年0.5米的速度，不断向上游退移。可以推测，在1000多年前，瀑布所处的位置，距现在湖口瀑布有5000米左右。由于人们对水土流失进行了有效治理，黄河上游两岸植被增加，黄河水裹挟的泥沙在逐渐减少，湖口瀑布位置变化的速度也在逐年放慢。脚下这些光滑的岩石，经过黄河水长期的精雕细磨，诉说着这条古老大河的慢慢演变，而经湖口、孟门流向龙门的黄河水，又再现了它的沉静与宽广。